小小鸟儿盘旋机场上空。机毁人亡的惨剧中，鸟儿究竟扮演着什么角色？什么原因让人使尽浑身解数，也要让这些鸟儿搬家？什么没听见？飞了，看到没？原来如此，赶不走的鸟即将为您揭晓。飞机场作为一座城市的重要交通枢纽，每天接待上百班次的飞机起降。而飞机场这片广阔的区域，同时也是鸟儿们的乐园。大片的草坪和充足的食物，吸引着许多鸟儿在此栖息。但这些可爱鸟儿们的存在，却给飞机的起降造成了巨大麻烦。2009年1月15日下午3时。全美航空公司一架空 A320 客机在起飞后不久遭遇密集鸟群撞击，坠入纽约哈德逊河中。所幸机上150名乘客以及5名机组人员获救。2013年6月26日，美军2名飞行员在驾驶 F-16战机训练时，不幸将战斗机坠毁在基地附近的农场上，而造成坠机的凶手就是一只小小的鸟儿。一只重量还不到1000克的鸟儿，为什么能给金属外壳的飞机造成这么巨大的破坏？坠机事件的背后，鸟儿究竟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鸟儿与机场又有着怎样的不解之缘？本期节目，原来如此验证者宁源和马笑书将还原鸟撞飞机的现场实验，展示小小鸟儿对金属飞机的强大破坏力。还将通过各种奇妙的手段探索机场驱鸟的有效方法，精彩马上开始。如何探究一只重量还不到1000克的鸟儿给飞机造成的破坏呢？这样的实验场地又到哪里寻找呢？西北工业大学有一个鸟撞实验室，这里有着全套的先进设备，能够模拟出真实的鸟撞飞机实验。宁源和马笑书准备在这里探究一下小小鸟儿与飞机相撞的力量究竟有多大。这个就是我们要完成这个鸟撞飞机的模拟实验的目标，相当于飞机的这个位置，机翼翅膀的这个位置。对，所以我们现在要完成的就是怎么样能够模拟鸟撞在上面。要想模拟鸟撞飞机的实验，我们就必须要想办法将机翼加速到150米每秒的速度，这可是个难题。在西北工业大学的冲击动力学实验室，我们找到了一台巨大的空气炮。空气炮由空气压缩机、储气罐和喷管3大部分组成。压缩机将空气压缩储存在储气罐中，当打开储气罐的阀门，压缩空气将高速从喷管中喷出，高速气流将喷管中的物体加速后推出，用来进行撞击实验验证。这台空气炮可以将物体加速到150米每秒，而据计算，鸟儿与飞机相撞的瞬间，它们之间的相对速度至少有120米每秒。看来，这个空气炮足以模拟鸟儿与飞机相撞时的相对速度了。为了保证实验室的安全卫生，我们不能使用活体鸟类直接进行实验验证，所以宁源和马笑书还需要制作一个用来模仿鸟类的胶质炮弹。这枚炮弹既要符合鸟类的重量，在材质上也要尽量与鸟儿的躯体密度相当。我们准备使用空气炮将这枚模拟鸟儿的炮弹以150米每秒的速度发射出去，这个速度能够模拟鸟撞飞机时刻瞬间的相对速度。飞出的炮弹将撞击到固定好的飞机翼上，观察撞击的结果。宁源和马笑书将飞机机翼牢牢固定在撞击支架上。由于机翼材料极其昂贵，宁源和马笑书只获得了1次实验的机会。
因此他们在工作人员的帮助下再三调试撞击点，确保模拟鸟类的炮弹可以准确撞击到机翼前沿。摄制组将高速摄像机安置到预定位置，实验验证进行时，为了确保人员安全，撞击点周边10米范围内严禁人员进入。来，小宁，炮弹，模拟鸟炮弹已经装入喷管，空气压缩机不断地将压缩空气注入到储气罐中。即使身处安全区域，宁渊和马笑书也戴好了护目镜，避免撞击后飞溅的残渣伤到眼睛。当800克重的模拟鸟以150米每秒的速度飞向坚固的飞机金属外壳时，究竟会发生什么呢？答案马上揭晓。3、2、1，发射！哇！停了！可以过去了吗？可以了。哎，这么严重？我还以为它只是凹进去呢。打穿了。穿了，哎，这儿，我出去啊。小心啊，小心。啊。这。哦，打到墙上。这个都弯了。这次撞击实验验证，模拟鸟炮弹以150米每秒的速度冲出喷管，准确地撞击在飞机机翼前沿。柔软的胶质鸟体将机翼完全击穿，就连钢结构的支撑架后沿都被撞击得凹进去一块，机翼前沿完全爆裂出了一个大洞。这要是一架正在降落的飞机，其机翼上的动力及电力系统必然会遭到破坏，严重威胁到乘机人员的生命安全。这都撕裂了啊，对，我掰都掰不过，掰都掰不过来。宁渊和马笑书怎么也不会想到，这仅仅是一个连1000克都不到的中小型鸟类撞击到降落飞机机翼的结果，而飞鸟撞击的机翼已经是飞机上比较坚固的部分了。一旦鸟类被吸入发动机，后果将更加惨烈，它将会直接撞断发动机内的叶片，使飞机失去动力，造成机毁人亡的惨剧。为了保证飞行安全，世界上所有的机场都面临着严峻的驱鸟任务，以确保飞机在机场起降时不被鸟撞到。亲眼目睹了鸟撞机翼的严重后果，宁渊和马笑书想要找一个机场体验一下驱鸟的工作。然而，环境好、驱鸟工作严峻的机场要到哪里去找呢？在城市化快速发展的今天，很多动物也跟随着人们的脚步进驻到了城市中，而青岛便是其中之一。青岛国际机场周边树木葱茏，虫类资源丰富，俨然成了各种鸟类的乐园。可在机场驱鸟队的眼中，面对每天几百架次的飞机起降，这一只只可爱的小鸟就像一颗颗炮弹，时刻威胁着航空安全。如何赶走机场的鸟儿，成了驱鸟队最头疼也是首先要解决的大问题。凌晨5点钟，当鸟儿们开始觅食的时候，马笑书和宁渊来到了青岛国际机场。他们俩将和驱鸟队苗队长一起开始驱鸟工作。就是6点以前我们必须得完成任务。对，6点以前必须要踹下去。但问题是咱们开了这么久了，一个鸟都没看见。在第一班飞机起飞之前，驱鸟队有2个小时的时间驱赶跑道上的鸟儿。如此大的飞机场里，究竟藏了多少鸟儿呢？啊，我看到了。啊，哪边？这看到没？啊，这个贴着草丛飞。刚坐着驱鸟车观察了没多久，宁渊和马笑书就在机场主跑道的边上发现了鸟的踪影，而且是只大喜鹊。趁着第一班飞机还没有起飞，驱鸟队必须将这些鸟儿赶出机场。他们会怎么做呢？是拿这个去打那个鸟吗？不是，要驱赶。哦，是吓它。我还是觉得这么大一块场地，咱们这个小车，这个效率够吗？我很担心，很质疑这个问题。现在那个喜鹊离咱们有多远？150米左右。如果说咱们这个弹夹上去之后，这一炮打出去能吓到它的话，我觉得我们的这个效率是够的。再往右，再往右，再往右一点，哎，
再往右一点。好嘞。那边。对。3、2、1。哦。看。起来了，那4个都起来了，5个，1、2、3、4、5。面对喜鹊的威胁，驱鸟队员果断采用驱鸟弹，用爆破的声音驱赶鸟儿。随着驱鸟弹的一声炸响，不只是刚刚看到的鸟儿，草丛里竟然又惊飞出了5只喜鹊，这让马校书大吃一惊。咱们得跟着走啊！200多米。上车，快！为了机场的航空飞行安全，宁远和马校书跟随驱鸟队继续追赶喜鹊。这一次，喜鹊们竟然躲到了雷达信号站周围，而这里是禁止使用驱鸟弹的。驱鸟队会有什么好办法将鸟儿赶走呢？看到了吗，小宁？看见了，那个就在那个监控器上面，这怎么办啊？咱们再用空气炮。这个距离吧，比较远，用这个驱鸟炮吧，我刚才在车里看见这个激光驱鸟仪，这个一般的作用距离是1000米，1000米，这应该没问题。用它照它的眼睛。有用。一看到它马上就跑了。照到了。我觉得这个鸟对这个东西还是很敏感的。很敏感。它的眼睛，毕竟鸟的眼睛是很厉害的。是。走吧。这一次，在苗队长的指导下，宁远和马校书使用了激光驱鸟器驱鸟。激光束能够照射近1000米的距离，鸟儿的眼睛对这种自然界少有光线非常不适应，而且激光对雷达不会造成干扰。惧怕激光的喜鹊很快就被赶得飞走了。但是令2人郁闷的是，喜鹊飞离了几百米的距离后，又落到了机场的草地上，这该怎么办呢？跑哪儿去啊？那儿，看到没？看到吗？对，就那儿就。有一只飞了，还有一只。走，这个还是挺管用的。3只。好，都起来了。那个草丛里，就在那片草丛里，刚落进去，你在那块扫一下，往左，对，就在这一块扫一下，再往右一点，就在这一块。起来了，小心不要照到飞机。为了赶走草地上的鸟儿，宁远和马校书干脆下了驱鸟车，奔跑着用激光驱鸟器赶鸟。而鸟儿仿佛知道驱鸟队不会伤害它们，走走停停，仿佛跟马校书几人打起了游击战。不一会儿，钻入草中，不见了踪影。咱们用声音先试试，因为现在飞机要起飞。那儿呢？没动静。我觉得这个距离最合适的还是激光笔，但是这个位置现在没法用。对。那个飞机过来，我可能会干扰到飞机这边。没什么反应怎么办啊，苗队？煤气炮。好。哇！飞了。哇！飞了。为了将藏在草丛中的喜鹊赶走，马校书和宁远与苗队长使用了煤气炮，想用爆炸声吓走鸟儿。但是每一次，鸟儿们都飞走一段距离后又落了下来。2个小时过去了，马校书几人换了多种方法驱赶鸟儿，累得满头大汗，但是效果都不明显。我看见了。你看见了吗？咱们刚才就从这条路过来，刚走到这儿。他怎么又回来了呢？这走了没2分钟就回来了。是在你看的是那个吗？是那个那儿也有，你看再往前更多，往那边走更多，就咱最开始过来那会儿。空气炮上面也站了一个。对，咱们要过来到这儿也就有10分钟，差不多。咱路上慢慢走停停，也就10分钟，也就是说10分钟前那一块刚驱完，又来了一堆。大概这个位置看见没？上面那一块有一个，看见了吗？点。看了啊，我点了啊，点了。快。1、2、3，走，你给我走。看那个空气炮上有一只，看到没？看见了。那2只。走。快。走。很多赶走的鸟儿都是等驱鸟队一离开，又开始飞来飞去的觅食了。
眼看着一架架飞机起飞降落，仍然盘旋飞翔在机场跑道周边的鸟儿，急坏了马笑书一行人。这些鸟儿为什么不怕枪炮爆破的声音了呢？宁远和马笑书决定先做个实验，看看鸟儿们为什么变得如此大胆。宁远和马笑书准备搭建一个长6米、宽3米、高2.5米的长方体鸟笼，使用木架作为支撑，笼体用塑料网布包裹住。他们的驱鸟实验即将在这个小空间内进行。先把它们放进去，让它们适应一下环境。宁远和马笑书将事先准备好的喜鹊和鸽子放入到鸟笼中，让它们适应一下笼内的环境。宁远和马笑书想知道，是食物的诱惑大，还是巨大的响声对鸟儿的威胁大呢？他们准备先朝正在进食的鸟儿突然播放爆破声，观察鸟儿的反应。实验马上开始。哎，看到了吗？再试一次。再试一次。那个也惊了，那个也惊了。它抖了，鸽子在抖。这一次，宁远朝鸟儿聚集的方向播放出爆炸的声音。这爆炸声太温柔了。哎，看到了吗？笼子里的鸟儿们明显被这阵突然的巨大响声吓到了，有的鸟儿的身体竟然在发抖。看来响声真的可以起到惊吓鸟类的作用。你再试一次那个爆炸声，有点习惯了。哎，你发现没有？就刚开始，实际上跟咱预想是一样的。刚开始的时候，这种声音如果强烈的话，它会有很强的刺激。但是，一旦咱们放了3遍5遍。它就慢慢的适应了。但是，随着播放爆炸声次数的增多，鸟儿们又开始了非常自然的活动。之前的爆炸声已经对鸟儿失去了威慑作用，这是为什么？英国生物学家为鸟儿设计了一个实验，接受挑战的是一只被称为007的乌鸦。乌鸦007首先需要从绳子上取下短棍，利用短棍收集3颗石子。再将石子放到跷跷板容器中，得到长棍子，最终利用长棍子取出食物。在飞入设置有难题的房间后，007仅仅观察了几秒钟就开始解题了。解题过程中，他似乎也曾被难住，但转瞬之后，他就想出了问题的解决方案，最终获得了美味的食物奖励。由此可见，从使用工具到想办法解题，乌鸦007的智商几乎相当于一个5岁的儿童，而我们常见的喜鹊和乌鸦都属于极其聪明的鸦科鸟类，它们可以分析出事物的危险程度，在判断出反复出现的巨大声响对自己没有实质性的威胁后，它们也就不再害怕了。所以，仅仅用声音驱赶鸟儿是不够的，那么还有什么好办法呢？关键是咱们之前用了那么多方法，只是驱赶鸟啊，我觉得都有点被动啊。咱们刚才一路过来，你看到那个捕鸟网上吗？效率还算高的。对，它上面都会有一些小虫子尸体，所以我觉得这个效率应该是最高的。这边，你看这块刚好空出来了。是。咱们可以把这一片都给它装上捕鸟网。在之前的驱鸟体验中，马笑书发现，围绕机场跑道周边有一片防鸟网，这些鸟网每个长20米。高度能达到10米，由细如发丝的细线编织而成。驱鸟队每天的工作就包括将缠绕在鸟网上的鸟儿救下来放生。有鸟网的地方，其周边很少会有鸟儿光临。聪明的鸟儿似乎知道防鸟网的厉害，都绕道而飞。鸟网所在的位置正是鸟儿越过围墙到达机场的必经之路。那么将机场周边全部架上鸟网，会不会有效阻止鸟儿飞到机场里呢？架设鸟网需要先在地上打2个桩子，将20米长的鸟网两头穿到竹竿上，将竹竿插到桩子上，再用绳子拉紧竹竿，最后将绳子牢牢钉到地上。
在苗队长的带领下，宁远和马校书开始架设第一张防鸟网。
你找到这个地方，然后把它那根最主要的给对，它最主要的这根解开了，就是它翅膀这一根。对，它翅膀出来以后，它就好出来了。你看这翅膀出来以后就好了。你过来，你上这，你上这来。对，来，你来拿着它，我来给你剪。你拿着它的头，对，好，把这个手拿掉，把这个手拿掉啊。别捂。不用捂住它，不用捂住它，你给它拽着网。我非常往下拽吗？对。把网压住就行了。你这样转一下啊。这样转一下。出来了。好，慢点，这出来了。这个鸟没事。来，过来。鸟基本上没事。先过来。好了。把它放回去吧。在将近1个小时的时间里，马孝书等人一共在防鸟网上救下3只鸟儿。这些鸟儿为什么要一个劲儿地往机场跑道这里飞呢？通过仔细观察，宁远和马孝书发现，机场跑道两边都是高高的草坪，而草坪里面虫子资源异常丰富，怪不得饥饿觅食的鸟儿们一定要往这里面飞了。宁远和马孝书觉得，如果将草里的虫子除掉，是否就能成功阻止鸟儿们飞来了呢？面对这么一片大草坪，两人会有什么好方法呢？哇，你这个高级的不得了啊！是吧？哎，你看咱面前这一片，草都太高了，草高了底下一定有虫子，有虫子一定吸引鸟。那咱们把这片草给切了，然后把虫子灭了。对，我觉得咱们这样，以那个空气炮为线，咱们把这一溜草丛这个高的草全部都除掉，再看一看捕鸟网上会不会有鸟。那你这个车效率高，你除这片大面积的，然后我把这些犄角旮旯这些小面积的给干掉。你帮我处理死角。没问题。开工。来吧。宁远和马孝书借来了除草车和单人除草器，两人想通过这些设备先除草，以破坏虫子的生活环境。马孝书开着除草车清理大面积的杂草，而宁远则背着单人除草器清理鸟网下面那些除草车难以达到的地方。中午的停机坪温度超过了40度，顶着炎炎烈日，两人开始了除草工作。你有没有感觉咱们草剃短了以后，这个虫子越来越多，都打在我脸上了，咱是不是得打药啊？是啊，那这一块那打药吧。走。在马孝书和宁远的配合下，两人很快就把2张防鸟网周围的草坪修剪短了，这令草丛中的虫子们也很难藏身了。但是细心的马孝书发现，随着他们2人的除草，草里的虫子暴露了出来，已经有鸟儿要飞来觅食的迹象，这该怎么办呢？为了防止除草后暴露出来的虫子将鸟儿引来，马孝书决定让宁远继续除草，而自己将除过草的位置撒上农药，彻底杀虫，断绝鸟儿来此取食的可能。除虫的农药有一定毒性，所以马孝书要做好全面的防护工作。小宁，我准备好了，开始喷吧。在40度的高温下，马孝书背着超过20千克的农药罐，跟在宁远身后，给草坪打农药，防止草中的虫子将鸟儿吸引过来。两人配合工作，用了1个小时，清理出了500多平米的区域。马叔，差不多了吧？我不行了。啊？累死我了，这一下午。哎呀，看咱的成果。草是除了，药是撒了，有没有效？咱还得离远一点，看一下网子上会不会还有鸟。对，走。哎呦，
小心脚底下。为了观察除虫的效果，驱鸟队又调来了2辆大型除草车和一个农药喷洒车，对防鸟网周围的大片范围进行除草杀虫。这样的情况下，还会有鸟儿飞过来吗？别开了！啥？哎，那边！这好像是一只特别大的。就在马小叔几人除虫完毕休息的时候，一只红隼突然撞到了防鸟网上。红隼属于大型鸟类，喜欢盘旋捕食，对机场飞机的飞行安全威胁极大。为了避免红隼受伤，众人快速奔跑过去，对其展开救援。你们动它，它会受伤的。哇，这个这个我们摘掉以后要放飞的这个。好灵。我说它头。这样，你们换我的手套要不要？不要。你小心，我感觉它想咬你们。说实话，我来之前一直觉得这个驱鸟人是特别恨鸟的。为什么？它要驱赶。对，因为是这个字的原因。对。断它。但实际上他们很爱鸟。你们要帮个忙。你说。拿着它一个翅膀啊，然后你再拽下边这个翅膀。来，我来拿这个。拿出你那儿别着的，我来。像这种鸟啊，我们从网上逮到它以后啊，要到那个12公里以外，高山上会有地方去放飞。这附近不能再放了，万一它再对，它又回来了。哎，进了以后它就又回来了。这个网是咱们今天上午铺的，然后咱们刚刚做那个割草的时候都没有。好，脚丫子好了，好，这样捏住，我怕给它捏疼了。没事。好了，它的头。你看一下。头这个地方。这个地方。那个是好，头，还有一根啊，这一根，把它拽来。好了，好了，下来了，太好了，好，没受伤哈。咱那个苗队您来拿着吧，咱找一个人拿着。这样，拿它翅膀，你不要这个腿，不要拿它，拿个腿不要。那个劲儿特别大。好了，你撒手吧，撒手。好了。毛脸。关键苗队我不理解，你说咱们又除草又撒药又铺网，这为什么还会有？要不说这个鸟啊是世界性的难题。整整1天，马笑书和宁园先是采用驱鸟弹、激光驱鸟器等设备驱赶机场的鸟儿，又架设防鸟网，防止鸟儿飞往机场跑道，最后甚至将草坪修低，撒药杀虫，防止鸟儿前来觅食。经过这么多工作，他们累得精疲力竭，可鸟儿们却总是被赶走又飞回来，还总是有大型鸟儿撞到防鸟网上，这是为什么呢？短暂讨论后，苗队长认为扇尾沙锥属于水鸟，而机场外很近的地方就有一条白沙河，这些鸟儿很可能就栖息在那里，所以他们决定去白沙河看一看，这些鸟是不是从白沙河飞来机场的呢？宁园和马小书跟随苗队长来到了与机场只有1条马路相隔的白沙河，可是放眼望去，除了几只燕子，几乎没有什么大型鸟儿存在。我没有看到这边有什么多大的鸟。我跟你说不可能有，也就几只小燕子。现在呀，它是繁殖季节啊，这个鸟啊都躲在这个芦苇丛里。我觉得不会，这么大的飞机天天在那儿飞，这鸟早就吓走了。一会儿你放挂鞭炮看看。苗队长决定在这里放鞭炮，看看芦苇深处是否有鸟儿藏在里面。我远远的看到了白色的有一只。我知道。看到了吗？在那个芦苇丛中，就目前发现的唯一的一只，所以一会儿我们可以观察一下这一片芦苇丛。准备啊！捂好啊，周围人往后撤一点。大过年的。好了吧？好，开始。那边后面，好多呀！还挺多的，
哇，那边都起来了，那边哇，那边都飞过来了，哇，一大群，往那边看一大群，好多呀！刚才我们看到2、3只，现在起码有40、50只。对。哦，天哪！幸好咱刚才这个放鞭炮的时候跟这个飞机的起飞时间错开，不然多危险啊！对，这怎么办呀？随着鞭炮声的响起，令众人吃惊的事情发生了。芦苇丛里竟然惊起了数十只鸟，野鸭成群飞过众人头顶，其中竟然还出现了大型鸟儿白鹭的身影，小水鸟更是不计其数。如此多的鸟儿就栖息在飞机起降的必经之地，这让苗队长几人惊出了一身冷汗。其实说白了，它离飞机，它对飞机来说危险，它对它自己也危险。对，是，其实也就是说这一片不适合他们居住。对，不适合。那咱们俩得动手了。这回是在水里，这我们俩。我们有小船。划着船去割芦苇。对。出发吧。为了驱赶走这里的水鸟，苗队长认为除掉它们藏身的芦苇或许是个好办法，所以宁远穿戴好涉水装备，准备用船推着马笑书到水里去割芦苇。2人装备好除草设备，穿上救生衣，立刻开始了工作。水鸟栖息的浅滩芦苇异常茂盛，马笑书的除草机多次被坚韧的芦苇缠住，除草进度异常缓慢。头顶的烈日背着沉重的除草机，马笑书感觉体力在快速流失。随着工作的进行，他渐渐掌握了除芦苇的要领，速度也快了起来。他和宁远交替作业，很快就把岸边的一片芦苇清理了出来。但是清除深水中的芦苇却无法使用除草机，又该怎么办呢？在驱鸟队员的帮助下，宁远和马笑书乘船来到了河中心一片茂盛的芦苇区。在这里，他们只能用镰刀割取芦苇，而这也是驱鸟队每周必须完成的工作。这工作太不容易了。什么情况？打着我了。我这边都清了，这是。哇塞，这个远处看是小芦苇，近处看每一个都这么粗啊！哇，你厉害，你厉害，你小心小心。好，这确实很累啊。对啊。在清理出一片芦苇滩后，马笑书和宁远想到远处放一次鞭炮，看看惊起的水鸟还会不会飞往已经除过芦苇后的滩涂。他们的驱鸟方法有效果吗？就可以放炮了。其实这一片咱没清，估计现在鸟都在这儿呢。对。看他们会不会往咱们除过芦苇的那一片停。放炮完以后。等一下，我们那。他那有。对，咱们往远处站点。哎，起来了！起来了吗？起来了。啊，在那儿。起来了，起来了。在那儿，在那儿。都在那边，远处呢，远处呢。有没有往这边飞啊？小心点，小心点。吓死我！主要看那边，主要看那边，那边。刚才我观察来说的话，那边反正咱们刚才切完草的那些地方是没有。你看那个白鹭，它一直在这一片徘徊，它有往那边飞的趋势。其实你想很简单，它是惊吓了以后，它肯定想藏安全的地方。过来了，过来了。看它落哪？看它会不会落？这是野鸭。对，这野鸭。野鸭。好。过去了。过去了。没有落，没有落。没有落。他肯定想找个安全的地方，他芦苇被切掉以后就不安全，他就不会哪儿落。不错。这一次被鞭炮声惊起的水鸟果然没有往除掉芦苇的岸边飞，割芦苇的方法果然起到了驱赶水鸟的效果。
但是，针对栖息在树上的鸟儿，又该怎么驱赶呢？面对日渐增多的鸟撞飞机事件，我国空军某基地就想出了一个奇妙的办法，训练猴子上树掏鸟窝。这样既减小了驱鸟成本，又能够从根源上驱走机场周边的鸟儿。这个方法真的行得通吗？带着疑问，宁远和马笑书来到了秦岭野生动物园，他们决定在这里尝试训练猴子完成上树掏鸟窝的任务。在西安秦岭野生动物园，宁远和马笑书找到了2只活泼可爱的猕猴，猴妈妈叫丽丽，猴宝宝叫猴三，它们性格非常温顺。那么如何训练才能使这对猕猴母子听话的上树拆鸟窝呢？我看他对这个鸟窝的兴致比较高。对，他过来一直趴着看。不过我觉得小的好控制啊，小宁，你看他对这个特别有兴趣。对。丽丽可能已经见怪不怪了，我觉得他，你看。我觉得这个咱就拿这个试了。有戏哈。啊。我把它布。2人决定先让猴宝宝猴三参与驱鸟实验。试一下。这是偷他的草。为了让小猴子练习掏鸟窝的动作，宁远先在1米半高的树洞里用杂草制作了一个鸟窝。将鸽子蛋放好后，这个鸟窝几乎和真的一模一样。一切准备完毕，马笑书会用什么方法教猴子掏鸟窝呢？你一边吃一边听着啊，这是一个鸟窝。看着。你看，对，你要拿手去掏这个鸟窝，你只要能把这个鸟蛋掏出来，就算你成功。还有好啊，不许动！你说不许动就管用了吗？这，我跟你说，我觉得。哥儿，你别跑了，先给你个吃的吧。来，先给你个吃的。面对摄像机，猴宝宝显得焦躁不安。无论马笑书用什么方法，都无法让猴三完成爬树的动作，更不用说掏鸟窝了。看来训练猴宝宝帮助驱鸟的计划要落空了。很多动画片演的就是沿一路给它放上去。哎，可以哎。但这上面怎么放啊？卡上去吗？来，我给你递，你来。好。这样给它放这儿。这儿。对，卡在这个树嘎吱窝里头。这样也行，这也只有你想得出来，宁小圆。好。然后这。沿一路。哎，上去接着来，进来，再进来跳。加油，三人加油！好，走，别怕掏了，掏成功也行啊。看这个，这个，哎，别踩，这拿这个，他对这个没兴趣。花生这儿，花生，把花生放在旁边呢，看见没？放在鸡蛋旁边。不是这个，我跟你说，按他的脑袋想，他得让他把它当成是花生。这个是花生，把壳剥了，把鸡蛋铺上花生。快！这是2个大花生仁，我跟你说。来，吃那个。谁喂你？他不愿意。我觉得首先他对这个兴趣点他没什么兴趣，他对这个东西。马笑书用猴宝宝最爱吃的花生做诱惑，勉强让猴三爬到了树上。但是以猴宝宝1岁半的智商，完全无法理解马笑书的指令。猴宝宝对鸟蛋一点兴趣都没有。面对这个结果，宁远和马笑书不得不更换猴妈妈丽丽来继续配合进行实验。我觉得我们还是用丽丽试吧，她毕竟8岁，她起码有小孩4、5岁智商，她有吧？有，而且关键她经过训练。但是这回您得跟着我们了，我估计小宁是扛不住她了。扛不住。走吧，丽丽。来，这个绳给您。在饲养员的配合下，丽丽来到鸟窝下面，准备尝试接受训练。丽丽是一只成年猕猴，其智商相当于一个6岁的孩子，她能够听懂饲养员的一些简单指令。这一次，丽丽是否能够理解饲养员的意图，完成爬树掏鸟窝的动作呢？丽丽，来，你看这个东西，对，你现在先别拿，但是你要自己把它从鸟巢里面拿出来。啊，好，你看放好。要自己从里面掏出来哦，你看放进去喽。我觉得好。哎，他找到那个花生了。上，好嘞。哎，他有意识，有意识了，他往这边看了一眼。丽丽上。这样，您把手松了远一点，他这花生让他吃去吧。这没有，已经没有了。让他丽丽上，丽丽拿这个上去拿。
对，快，给蛋掏出来，快。看里面的蛋，里面有好吃的，还是不愿意。不，看里面看见那个摄像机。还没。我觉得他是对。这里，丽丽。咱这样，咱走往后去点，我们再往后点，对，好。然后让他从这边上去。来，让他背对着摄像机可能会好一点。我站这儿。丽丽。上丽丽。嘿，上丽上这儿，哎，好嘞，看蛋，看到了吗？好嘞，成功了。哎呀，成功了吗？啊，他吃掉了。这个吃了。还有一颗。哎，对，我跟你说，他看到里面有花生。哎，好，摄像机。这玩的太彻底了，这个。好了，不是，哎，整个鸟窝都香。好，就是这个意思，太厉害了。这一次，经过短暂的观察，丽丽迅速地窜到树上，准确找到了鸟窝所在，3两下就将鸟窝里的鸽子蛋和杂草扔到树下。如此快速的理解能力，使马笑叔和宁远赞叹不已。真厉害，要给他奖励一下吗？好，这个花生米吧。哦，这下他是不是就算记住了？啊，记住了，这是经过了条件反射。哦，他就记住了。在丽丽顺利完成掏鸟窝的动作后，饲养员及时用食物给予丽丽嘉奖，这有助于其形成条件反射。通过条件反射和主人的抚摸奖励，一位叫翠丝的宠物狗竟然可以记住1022个毛绒玩具的名字。当条件反射形成后，翠丝的主人念出一个单词，它就会迅速找出与单词相对应的毛绒玩具。猴子的智慧远高于犬类，形成条件反射就更加容易了。但是现在机场周围的鸟窝不会这么低，那倒是，它一定是至少那个高度，对不对？这太高了吧！我把这个草直接塞到那个鸟窝里头，直接塞到这个吗？就用它。来，咱们去找一个梯子。猴子掏鸟窝取鸟的初步实验获得成功，宁远决定将鸟窝的高度提高，难度也随之增加。他直接选择了公园里树顶上一个废弃的木质鸟窝来考验丽丽。鸟窝距离地面3米多的距离，形状也与之前实验中的鸟窝不同，仅有一个圆形洞口与外面相连。将杂草和鸟蛋放好后，实验马上开始。面对高挂树顶的鸟窝，丽丽还会顺利地执行掏鸟窝的任务吗？来，丽丽上场了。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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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捡个吃的啊！我的裤子啊，对，鼓励啊，对。哎，好嘞，丽丽，看那儿，看那儿，里面有一个刚才你吃过的那个蛋，上，好，哇，这么快，哎，他先看一看，个蛋，上，好，哇，这么快。他先看一看，非常连贯，非常连贯。没有啊！哇，太厉害了！你厉害呀！掏，丽丽。没了，就一个。没了，就放了一个。哇，没了，丽丽。他能听懂你在说什么？太厉害了，他全把草都掏出来了。好了，丽丽，没了。丽丽，快下来吃吧。这是满分啊，这是。绝对的满分。这个你只要绳子够长，它多高的树它能掏过来。没了，丽丽别掏了。丽丽，没了，你下来吧。哎，我给你个钳子，你把鸟窝给我掏下来好不好？丽丽，来下来吧，它是听话的，能会下来才行。行，会下来，我让它下来。好，你叫它。来，下来，丽丽，不掏了，快。不掏了，这儿有好吃的。下，快，下来，不掏了。这是被拽下来。乖，来。真棒！奖励一个，都给你。这一次，丽丽依然顺利完成了掏鸟窝的任务。从隐蔽摄像头可以看到，在爬到树顶后，丽丽面对新的鸟窝，表现出了短暂的不适应。在仔细观察过后，她还是聪明地找到了鸟蛋所在的位置，将鸟蛋和杂草取出扔到了树下。但是有一个问题啊，这个猴子每次上去，它虽然是能把这个窝给掏了，但是它没有轻重，它总是把这个蛋给毁了。咱实际上，咱只是驱鸟，并不是说让它断子绝孙。对，没错。其实我觉得咱们实验虽然是成功了，但是这个实验结果不尽如人意。他没有办法把蛋成功的交到主人手里。第二，虽然训练猴子掏鸟窝的实验得到了实现，但是猴子并不知道鸟蛋的价值，掏出的鸟蛋都被从树上扔下摔坏了。
这一结果并不是马教书和宁远想要的。既然猴子无法将鸟蛋毫发无损地送到饲养人手里，长期如此必定破坏了鸟儿的繁衍，那么使用猴子掏鸟窝其实还是有弊端的。那么对这些机场周边人们费尽力气赶也赶不走的鸟儿，还有什么驱鸟的好方法呢？那咱们在这儿就把这几个小家伙放了吧。好吧。啊。过来了。哦，一大片。等会儿，等会儿，这是猛禽。等这些小家伙们过去。这是小家伙吗？你看那只有多大？在远离青岛国际机场的地方，有一处水草肥美的所在，很多水鸟在这里幸福地生活着。但这个鸟的乐园并不是天然形成的，而是青岛国际机场特意为鸟儿们修建的环境更好的水鸟栖息区域。驱鸟队将撞到防鸟网上的鸟儿定期在这里放生，让被赶走的鸟儿有了更好的居住地。没戴手套。再见。可以了，咱们先把它放了吧。好。回家喽。哇，回头看一眼。如今，这片美丽的新家园吸引了机场周围大量的鸟儿们来这里安家。既然人们不能将鸟儿永久赶走，那就和平共处，在不伤害鸟儿的前提下，保护机场上空的安全。为了机场航空安全，驱鸟队在日复一日地进行着驱鸟工作。宁远和马笑书探索能够有效地驱赶机场和周边鸟儿的各类方法。他们发现，现代声光电的设备都无法非常有效地驱赶鸟类。防鸟网能够有效阻止鸟儿，但是容易对鸟儿造成伤害。对机场和周边进行除草灭虫，不但消灭了鸟儿的食物来源，也破坏了其藏身地点，驱鸟效果显著。训练猴子上树掏鸟窝虽然可以实现，但是对鸟类的自然生态会造成破坏，方法并不可取。针对这些赶不走的鸟儿，建立更好的栖息环境，吸引鸟儿离开，利用生态方法治理鸟儿，也许是最有效的方法。人们从鸟儿身上得到启示，发明了能够翱翔天际的飞机，最终却要与它们争夺使用天空的权利。也许在不远的将来，人与鸟儿能够和谐地共享这片蔚蓝天空。